为推广太空科普教育，增进港澳与内地的交流，1月1号，香港学子再次迎来一次难得的天地对话交流。百余位香港学生在香港大学陆幼堂与航天专家和在天宫空间站的航天员翟志刚、王亚平、叶光富通过现场连线的方式进行交流互动，畅聊航天梦想。现场气氛热烈，航天员们也细心地回答同学们的问题。当被香港同学问及如何在失重的状态下保持感觉良好时，翟志刚表示，感觉良好的背后是无数航天科研人员的辛勤付出和全天候的保障，才使得整个飞行过程中始终保持感觉良好。这是一种经过重大考验，突破重重困难，真情实感的自然流露。相信大家在克服困难收获成功之后也会感觉良好。当被问及对于新的一年有何期待时，王亚平表示，今年是中国人首次在太空跨年，这也说明只要有梦想去奋斗，就会心想事成。2022年也注定将成为中国航天史上值得浓墨重彩书写的一年。中国载人航天工程立项实施30年，在祖国和人民的托举下，千千万万的航天人将共同携手打赢空间站建造的决胜之战，实现几代航天人孜孜以求的梦想。此外，王亚平还特别展示了一场太空画展，来自中国11个中西部省市区的青少年的绘画作品一一陈列在中国空间站中。活动结束后，全国人大常委会委员谭耀宗在接受中新社记者采访时表示，此次活动能够增进香港青年对内地的认识，增进香港与内地的交流。今天是元旦嘛，元旦是2022年的第一天啊，我们跟3个地方的大学生一起啊，在跟天空对话，跟航天员交流，而且航天员都讲得非常好，我相信对我们的对年轻人都是很大的鼓励。参与本场活动的香港学生表示，非常激动可以在元旦这一天与航天员及专家对话，希望未来的自己能够为国家做出更多贡献。总体给我的感觉非常的震撼，然后也有机会和专家们进行对话，我觉得总体来说是让我感到很激动，也感到非常的值得的。特别激动能有机会能够与他们交流，然后因为今天是新年的第一天，然后感觉在太空度过新年特别的有意义，特别的特殊。非常感谢他的回答，感觉他回答很温暖，并且他后面还介绍了很多小孩子的话，感觉特别的可爱，特别的温馨。我们身处这个时代非常荣幸，然后也作为一名港大的学生，我觉得时代也在赋予我们责任，我们所学所研都需要为国家和人民的福祉做出更大的努力。